为了拖延付薪水，狠心负责人竟放狮子咬员工。一名巴基斯坦电工只因为要求正常工资，结果却被狮子给狠狠抓伤咬伤。 Khalij Times 报道，这名电工 Mohammed Rafiq 在拉哈尔的会堂工作，当他终于完工时，他要求领薪水，会堂管理 Ali Raza 却叫他改天再来领钱。他的确改天再去领薪水了，但是对方又一直在拖延。不过他是吃了秤砣铁了心要领钱，没想到 Raza 却因此失去耐心，竟然把自己的宠物狮给放了出来，让这位合理要求领薪水的员工脸和手臂都受了伤。刚好经过的人听见 Rafiq 的呼救声，赶紧想办法救他。这位超衰的事主没有立刻提告，因为 Raza 承诺会提供他被狮子弄伤的医疗费用，但没想到后来 Raza 又不愿意付钱，所以他才狠下心来提出告诉。Raza 现在面临蓄意谋杀指控，这次放出狮子应该是没用咯。